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节目。今天我要教大家怎么用蛤蟆持续开服。这个教程之后，会有如何用端口映射这个方法来去开服。但我这个教程主要是讲如何用蛤蟆持续开服。如果你想看如何端口映射的话，请看简介里面的链接，里面应该会有端口映射的教程。好，那么蛤蟆是主要适用于你和你朋友玩 MC， 这样子，因为朋友之间比较方便一点。如果你想自己开服的话，你不可能让每个人都去装一个蛤蟆吃，所以蛤蟆吃是适合朋友的。那如果要装蛤蟆吃呢，我们先去百度，然后我们搜索蛤蟆吃，然后我们选择第一个一般都是最新版本，或者你也可以到那个官方网站去下，但是官方网站现在需要注册才能下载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去中国的网站去下。然后我们点击下载。好了，下载完之后呢，我们就会有一个这个叫蛤蟆吃.zip 的一个压缩文件，我们把它打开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解压缩，然后我们安装，选择中文，下一步，然后我这里已经有一个版本了，所以我就选择重新安装当前版本。好了，安装完之后，我们就打开蛤蟆吃，然后我们要点击启动。然后你要输入你自己蛤蟆吃的名字我这里就用我自己的频道名字。好了，这样现在都一切准备就绪了，然后你现在可以开始创建新的网络如果你想自己当辅主的话，就选择创建新的网络创建新的网络的话，写上你的网络 ID， 比如说1234，然后密码是123，然后确认密码是123，然后你给你朋友的时候就给他你的网络 ID 和你的密码，然后他就可以进你的房间。然后我们创建一个房间关于网络名称已经存在，那我们打一个不存在的，比如说我的名字肯定是不存在的，好，不存在，果然不存在。然后你让你的朋友，你给你的朋友你的网络 ID 和你的密码，让你朋友进去之后，然后你打开 Minecraft， 打开 Minecraft 之后，你可以先创造一个新地图，或者说你打开你已经有的地图，然后我们创建在这里我就先创建一个新地图。创建地图之后，然后你点 ESC， 然后你选择 Open to LAN。或者因为中文是对局域网开放，然后我们点击这个，选择你需要的模式比如说别的玩家进来的时候，这样就是创造，还有那个作弊模式开启，然后你选择开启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里写着那个端口号1581，或者是在 1.6.2 以下的版本是 0.0.0.0 冒号1581，或者说是其他东西，这些都没有关系，你只要在这里选择复制 IPv4 地址，然后你把这个给朋友，然后你再给他后面的端口号，然后让他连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怎么连呢？我给大家试验一下，也就是在这里。然后你选择直线连接，或者说添加服务器，在我这里就直接连接。然后呢，你把 IPv4 地址给他，然后再把端口号给他，就是1861还是什么1581，我忘了，对不起。然后给他之后呢，如果你那个 Minecraft 还开着，他就能顺利的进入这个服务器了。好了，有一个问题关于蛤蟆吃呢，就是有时候他会说什么引擎无法启动这些东西。这个东西其实很容易修复，你只要到你的Windows 运行里面，你也可以在桌面上按住 Windows 键和 R 键，Windows 键就是 Ctrl+Alt 中间那个键，然后你打开 services.msc。然后你到 L 开头的一个，让我找一下，好的， L 开头的 Log me in 蛤蟆吃tunneling engine 这里会显示是停止的，你可以点击这里启动此服务，然后你的蛤蟆吃就可以继续打开了。好，如果你有更多的问题的话，请在我的评论里面问出。如果这视频帮助了你，你可以点顶，这是不用花钱的。拜拜。